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频道。今天要来分享个制作马里奥的工作流程。这次主要使用 Character Creator 与 Blender 进行工作。首先要先找好制作资料，尽量收集各个角度跟一些造型细节。先开启 Character Creator， 它是制作角色非常好用的软体，可以大幅缩短工作时间。上面这边是一些常用的工具，左边是项目资源区，可以购买或者自行制作添加。中间是 3D 视图，右边是修改器。首先要先调整角色的身体比例，在项目资源栏选择体型，在这边选择英尼的体型来进行修改。但是角色的大小不应该是英尼的比例。到修改器调整角色的缩放值，将身上多余的衣服删除。在资源项目栏点击 Scene 场景，场景资源由上到下里面有 Avatar 灯光、天空、摄影机。Avatar 里面有2件衣服项目，点选将其删除。接着在修改面板，根据各个部位进行调整比例。整体比例能调就调到极限即可。点击 Appearance 进行外皮的贴图修改，勾选 Activate Editor， 将皮肤不需要的涂层效果关掉不显示。点击 Makeup 化妆修改器，眉毛的样式不是我们需要的，将其关闭。大致上到这个阶段，接着要到 Blender 进行模型的调整。点击档案输出到 OBJ， 选择当前绑定姿势中的角色。OBJ 导出选单，无需更改，直接点击输出。命名档案名称后存档即可。打开 Blender 要先安装关乎 Character Creator 的插件，插件位置在月名栏这边，根据 Character Creator 版本不同，下载的插件也不同。点击 Install， 选择刚刚下载的档案，就安装完成。在视窗右边就会看到 CC 相关的插件页签。点击 Import Character， 输入刚刚输出的 OBJ 角色。画面中间就会出现角色的模型。这边我直接使用雕刻工具去修改模型，记得要开启镜像 X 轴。可以使用抓取工具做基础的眼睛轮廓的塑形。眼睫毛的模型有点碍眼，可以先将其隐藏。在编辑模式下点击眼睫毛的模型，按下 Ctrl 加 L 就可以选取关乎睫毛连接的面，再按下 H 键就可以隐藏。没啥把握，旁边还是放个参考图。拖页一下新增一个视窗，然后将视窗改为影像编辑，然后将参考图拖页进去即可。根据参考图去调整。接着雕出圆圆的大鼻子，用膨胀工具放大出来，再用平滑工具修饰。使用膨胀笔刷做出圆滚滚的脸颊，再平滑修饰。使用抓取工具调整头型。耳朵也需要根据风格，让它有些肥肥厚厚的。使用弹性抓取工具调整下整体身形，把一些英尼肥的部分尽可能消除。调整的差不多，可以准备绘出变形目标。然而输入到 Character Creator 有个规则，就是需要在原生模型上设定外形键目标去调整。
但一开始忘了设置新的外形键，所以要在重新汇入之前，从 Character Creator 输出的模型，在 CC 页签上再次点击 Import Character， 选择从 Character Creator 输出的 OBJ 模型，选择输入的模型到 Data 面板，点击外形键栏位旁边的加号，新增一个基础。先点选前面花时间修改的模型，压住键盘上的 Ctrl 键，再选取刚刚输入的模型，再到外形键栏位旁边有个向下的箭头符号，点击它，选择结合为外形，这样外形键这边就有新的变形目标。刚刚花时间修改的模型就可以删除了，因为可以直接调整外形键变形目标为刚刚修改的样子。这样就可以点击 Export Morph Target 进行输出。回到 Character Creator， 我们要将刚刚修改的外形加入修改器的目标参数里。首先要先将修改参数全数归零，按下 Reset 角色就会呈现参数归零的样貌。接着导入新的变形目标，点击 Create 选择 Morph Slider Editor。然后会出现变形滑块编辑面板，将变形目标档案载入，就是刚刚在 Blender 修改完输出的 OBJ 档。这边要出现 OBJT 这档案才算能汇入成功。如果没有，就是一开始输出的时候就选择错误了。成功了之后，将变形目标名称改一个自己喜欢的名称，其他设置不变，按下 OK。汇入后，它会顺带将变形目标值拉到定位。接住将修改人物的材质，点击修改面板的材质，选择睫毛材质 Eyelash， 滚动到下面将透明度选项调整为0。皮肤的部分将脸部细节给弱化一下，主要风格上不太折合拥有太明显的细节。点击修改面板的外貌，勾选 Activate Editor。下面有个 Steam Base 皮肤基础，点击它，然后将 Base Color 贴图存取出来，命名后面加个 Base Color 增加档案变质度，然后开启 2D 绘图软体去修改它，用什么 2D 软体都可以，只要能将细节弱化填补掉就行。修改完后存档回到 Character Creator， 将刚刚修改的贴图 load 进来就完成替换了。到修改面板变形器，再调整一下眼睛的形状及大小，详细的数值调整就不赘述了。依照感觉调整就行，毕竟不可能一次调到位，后面还是有修改调整的可能性。眼睛的素材选择替和的修改就行，选择一个细节没这么多的，就选定这一个，看起来非常的有精神。在选择眼睛模型的状态下，到修改面板的材质，将眼球贴图存取出来。到 2D 绘图软体修改，主要将眼球血丝的细节弱化，以及将瞳孔改为蓝色。修改完后，存档回到 Character Creator，
将修改的眼球贴图 load 进来替换，再到下面将眼睛的材质参数依感觉调整下。这边发现眼睛靠近眼角的地方有些奇怪，这边就需要靠修改模型处理。到资源面板这边选择场景，选择 CC 下划线 Base 下划线 Eye Occlusion 这个模型，再到修改面板点击属性下面的 Edit Mesh， 这边有点、面、体积、减删的雕塑，可以编辑选择，选择雕刻的方式进行修改。笔刷有4个选择：凹下、凸起、平滑、可视。修改时只要将这个模型和眼球距离拉开即可，奇怪的问题就会改善消失。再来处理一下口腔的部分，在主性这边点击 Display 张嘴按钮，会发现它默有牙齿，但实际上牙齿的模型在一个很隐秘的地方。选择牙齿的模型，点击主性的 Edit Mesh， 选择体积编辑模式，选择所有的牙齿模型，进行移动跟缩放调整到T核的大小。然后将牙齿的密合程度够过修改器的变形选项调整即可。适时闭眼，发现眼睛位置有些太突出了，进行调整下。调整差不多之后，准备输出到 Blender 进行素体以外的东西制作。但在此之前，选个发型吉他，但不是要那个发型，而是想要直接使用发型的贴图。我选一个庞克头吉他。选择贴图将 Base Color 跟 Opacity 贴图存取出来使用。存取完之后，就可以将头发删除。接着可以开始进行输出到 Blender。点击 File 选择 Export， 再选择 FBX， 出现输出 DBX 选单，输出的目标工具选择 Blender。因为还会再来回几次，这次其他就不用改，直接输出。打开 Blender 到视窗右边 CC 面板，选择输入光照，点击 Import Character， 选择刚输出的角色汇入。汇入之后，皮肤的质感、光照啥的都有了，很方便。将头发参考图放上来，接下来准备做眉毛、胡子跟头发。首先要先画一下范围作为参考依据，点击 Shading 节点编辑模式，在这边要搁上一张图，在 Base Color 上面画制作范围，新增一张问理节点，新增一张问理节点，分别连接到 A 跟 B。混合模式改成相乘，相当于 Photoshop 的色彩增值。再将混合的节点连接到原本的 Diffuse Map。然后在刚刚新增的影像问里按下新增贴图，颜色要白的 Alpha 不太需要。命名胡子眉毛的范围参考，待会要在这上面画范围。将相乘的系数调整为1。回到 Layout 模式，选择问理绘制模式。绘制之前要注意有没有选对贴图，有黑色去图。先画参考的好处是，也可以顺便想象弄起来的感觉对不对？看起来有那么一点味道了，接下来就实践它。首先做个档案分类，然后建立一个单位的发片，给它一个材质，到 Shading 节点模式。将从 Character Creator 头发 Opacity 通道贴图拖曳进去，连接到当前注色器的 Alpha 通道。将模型缩小成一个短发片，到
到 UV Editing 模式，将模型的 UV 调整到一个发片单位，将发片模型分割一下，新增一条贝兹曲线，这个用途主要是要让模型顺住这个曲线变形，将曲线拉到跟发片一样的大小跟位置。调整过程中可以将线条类型改为多边形，比较好控制。到一样的长度细分成3段。Shift 加 D 复制一个发片，压 Ctrl 增加选曲线，让复制的发片吸附到曲线的位置。在选择发片的状态下，到修改面板，点击添加修改器，选择曲线修改器，选择要附注的曲线物件，这样单一发片的设定就好了。接着就开始复制。模型跟曲线的命名规则可以对应一下。开始调整发片的曲线，从长出的位置顺住形状去调整。在调整曲线的时候，可以调整半径缩放当前位置发片的大小。在这边可以看到发片尾端的模型，末根到曲线的长度缩放去符合大小即可。曲线节点不够的话，可以再细分增加。进行复制排列。调整完半边的胡子后，选取所有的发片转换为网格，将所有的转换网格的发片合并，将 3D 游标高度放到胡子位置之中，将胡子的模型中心点套用到 3D 游标，到修改面板选择镜像修改器，将胡子镜像。镜像后发现胡子歪一边，要将胡子的旋转重新制定。选择物体的套用旋转进行修正，胡子的镜像就正常了。镜像修改器取消合并，因为胡子的发片中间不需要点跟点合并在一起。接住将发片的 Base Color 通道贴图拖页进来，连接住色器通道。将深烤范围关闭，看一下胡子的感觉。因为发片已镜变更为模型了，所以曲线就可以删除。当前看起来的胡子有点稀疏，发片的 UV 换个比较密集的。有些发片透过 UV 可以换些不同的贴图款式。调整完后到修改面板增加细分修改器，不小心合并多余的删掉它。然后可以多复制一组，修改下增加胡子的变化跟体积感。把一些发片的贴图 UV 置换一下，增加更多的变化。胡子就这样子完成了。眉毛也是一样的做法，将参考范围显示出来。
将胡子的深烤范围涂掉，开始种眉毛。眉毛完成。头发制作前需要弄得深烤的头发模型，然后就顺住外形由下往上、由后到前的方式种发片。这边你可以使用雕刻拓扑的方式进行，比较容易。参考模型做完后，就可以开始种发片的模型。
近角可以选择比较小的发片处理堆叠。前面的刘海就发片就需要使用比较多片集成式的扇位。这样目前看起来的感觉，素体也还有很多还需要调整的地方，待会回到 Character Creator 再一起调整。将头发一个个输出 FBX 档案，勾选只要输出所选的物体，物体类型只要输出网格就可以了，动作骨骼都不太需要。接住再将眉毛胡子个别输出。输出完后回到 Character Creator， 先把之前选择的发型存储它的材质球，存储完就可以将头发删除，再输入自己制作的头发模型，点击 Create 选择 Accessory， 选择自己制作的头发模型。
再 load 刚刚的存储的头发材质球。头发、眉毛、胡子输入完了，接着进行绑定。选择头发，到物件主性上点击 Create Hair Browse，Beard 创建头发、眉毛、胡须。跳出选单，选择绑定的类型，按下 Apply。其他头发、胡子、眉毛的部分依序绑定。眉毛先不绑定，因为要先调下眼睛的大小。选择素体，进入 Edit Mesh 调整。调整完后将眉毛绑定上去，看起来差不多了，可以试着调整动作看看效果。点击修改面板上的 Motion Pose 面板，选择 Edit Facial， 可以试着动动脸部控制器去控制表情。这边可以看到胡子的绑定有点跑调，选取胡子，到修改面板的主性，点击 Facial Hair Vertex Assignment， 在这边可以看到胡子模型权重分配有多出来的部分，点击 Edit Region 进行修改，压住 Ctrl 加 Shift 做取消圈选的动作。取消圈选完之后，按下 Set Resin。调整完之后，再调整下身体比例。输出前要调整姿势，这样方便制作身上的衣服，尤其制作手套上，手最好是能张开。选择手张开的手势，再到修改面板上的 Motion Pose 面板，调整出比较顺眼的张开手势，然后可以新增，以后环视可以用得到。然后再套用双手。调整完要再一次输出，这次输出是要做造型服装跟帽子。
输出面板设置好选项，按下 Excellent。回到 Blender 再重新输入。先开始做里面低红衬衫，新增一个 box， 将所有的点合并。从点开始，利用按键一延伸，并附注在素体上展延出一件衬衫。布线的整理尽量均匀。袖子的话，可以先把袖口延伸出来，然后到修改面板添加收缩修改器，让衣服贴附在素体上。线跟线之间按下 F 键就会填补。做完半边，按下收缩修改器的套用，然后添加镜像修改器与实体修改器，一步步微调到合体的样子。领子先不管它，先接着做吊带裤，直接从现有完成的衬衫复制腰的范围。
先做个大概就好，接住做手套。做法上，将手套的手心部分展延完，再长出手指部分。
鞋子的部分因为无法直接贴住脚座，所以最好先将鞋子的参考模型先做出来。做出来后再贴住深烤模型做拓扑。鞋带的部分利用曲线套用圆形的倒角制作。
帽子也是一样，先做深烤模型，不过帽檐可以不用做。要开始拓扑的时候再做帽檐就好。整体差不多了，再回头做造型细节。
衬衫因为有一些微左右不对称，所以先拆下 UV， 先标记缝线，压住凹的简单击目标就可以直接选一圈。缝线定义完之后，到 UV 按下拆解 ，UV 就拆分完成。调整完之后，套用镜像修改器，再整理下衬衫的 UV。整理完后，处理下中间扣子的部分。这样模型大致上都做得差不多了，再来进行处理 UV 的环节。
UV 拆好后进行贴图的绘制，但在此之前先找好素材。找衣服的素材建议使用英文，国外的网站衣服图片都比绝大张高解析。另外也可找免费的素材网站下载 PBR 的素材库。将下载的素材都整理好。首先处理衬衫，先把纹理的基底铺好。回到 Blender， 给予衬衫模型一个 Matrix。将刚刚的衬衫的 Base Color 贴图跟 UV 贴图拖曳进来。UV 的贴图是为了绘制的时候有个深烤。将这两个贴图连接混合节点，再连接到注色器的 Base Color， 混合方式改为相乘。将在网络上找到的素材萃取出需要的单位贴图，因为接着会使用这些单位绘制衬衫的细节。到主性点选纹理面板，将要绘制的单位读取进来。在贴图绘制模式，到主性选工具面板，将笔刷颜色改为纯白色，映射方式改为油印蜡纸。X 轴对称要记得打开。滑鼠右键拖曳单位的位置 ，Ctrl 加移动滑鼠右键可旋转 ，Shift 加移动滑鼠右键可以进行缩放，滑鼠左键就可涂鸦。就开始进行细节的绘制。如果角度上不好绘制，可以选择在影像编辑器绘制也可。画别的细节就换个单位贴图即可。绘制完要记得储存影像。到 Shading 模式，试图把混合改为红色，看看感觉。看起来差不多了。接住要使用这个工具 Materialize， 它可以使用单一图像创造其他通道图像，应对细节上的处理很方便。首先到 Diffuse Map 通道汇入图像，汇入刚刚绘制完的衬衫 Base Color 贴图。接住根据这个图像要产生一张粗糙度的通道贴图。到 Smoothness Map 通道点击 Create。如果在调整上没啥方向，可以深考下载 PBR 贴图的样式去调整感觉。调整完之后就存储档案。回到 Blender， 将衬衫的 Smoothness Map 贴图拖曳进来，
将该贴图的色彩空间改为 Non-Color， 然后连接住色器的粗糙度通道。基础纹理处理的差不多了，接着要处理衬衫的褶子。套用现在的网格细分，进入编辑模式，在不影响结构下将网格分布处理均匀一点，把一些过污密集的线条删除。压住 Alt 进行选择，然后 Ctrl 加 X 进行剔除。差不多之后，要开始进行雕刻。到修改面板上添加多重解析修改器，按下 Subdivide 将它细分3次。进入雕刻模式，开始画折子。折子雕刻完之后，要根据雕刻的形状套用一下外形，不然上了 Normal 贴图，袖子摘编起来会像是直筒状的。按下 Apply Base， 这样就会看到袖子的摘编就不会是直筒状的。接着要进行 Normal 的烘焙。首先要先将 Level Apart 设置为0。再到 Shading 新增影像纹理节点，然后再新增一张影像贴图，命名后面缀词加上 Normal， 色彩空间改为 Non-Color。在影像编辑器可以看到这张图是黑的，没有任何的图像。到主星面板 Render 区块，更改渲染引擎模式为 Six。勾选从多解析度烘焙，烘焙类型选择发线，按下烘焙，左边影像就会出现烘焙出来的发线贴图。将烘焙出来的 Normal 影像储存，再新增发线映射节点，将 Normal 贴图跟着色器发线通道连接。然后再将 Normal 贴图跟之前下载的衬衫 Normal 贴图合并。合并完后进行储存，回到 Blender 再将 Normal 贴图重新载入，接着进行手套的纹理处理，也是跟先前绘制衬衫一样的流程。
雕刻时面对复硕的模型，你可以使用面积做模型区隔，避免涂道。
接住绘制吊带牛仔裤的问题。牛仔裤也是需要先做一些单位笔刷来使用。
再来绘制帽子，一样也需要准备好帽子一些细节素材。
接住绘制鞋子需要准备的素材主要是缝线跟皮革的部分。
绘制完差不多之后，将衣服部件逐一绘出。再到 Character Creator 将做好的造型物件逐一汇入。有模型穿插莫有关系，比例跟感觉正确为优先。帽子有穿插头发的部分，利用变形器调整头型。手的部分调整至跟符合手套一样的位置，后面绑定才不会出问题。接住在所有造型部件各个通道贴图逐一汇入。这边忘了将衬衫的颜色套入，补一下。物件跟贴图通道都汇入的差不多了，开始进行绑定。再来制定各部件需要隐藏的皮肤，点击修改面板上的 Hide Body Mesh Tool 隐藏皮肤网格工具，点击想要隐藏的部位就会消失，然后每个模型可以制定的消失不同的皮肤网格。设置完之后，可以点击 Edit Pose 摆动测试绑定的效果。最后要再根据参考图再度调整比例，其实环视有发现有些比例上感觉不太一样，根据参考图让它握拳再检视一次。
再用变形器调整下比例。变形完再调整些微的模型问题。这边鞋子的绑定也是需要修改。选择鞋子，点击 Spin Width 进行权重的修改。权重的修改透过笔刷调整强度、权重、笔刷大小、笔刷衰减等数值绘制调整。护管的权重部分也需要修改一下。手跟袖子的部分也是。修改完之后再输出到 Blender。接住让它摆出马里欧招牌姿势，点击骨骼在姿势模式下调整。忘了打开自动键，先按下 A 键全选，再按下 I 键踢入旋转。
可以点选头部，在外形键这边可以调整表情。新增一个摄影机，压住 Ctrl 加 Alt， 再按下数字键0，就可将摄像机对准当前视图。将摄像机相关设置完成后，最后到 Skybox Lab 下划线 AI 进行 HDRI 的生成。这是一个 AI 生成 HDRI 的网站，只要键入关键词，就会生成元素中的东西。关键词我使用了迪士尼、皮克斯、3D、王国城堡、街景、蘑菇型建筑、绿地、微型、可爱、站在地上、白天、多彩、砖块飘在空中。试住生成多个之后，决定使用这个。回到 Blender， 选择 Shading 模式，更改从何处资料获得注色器，从物体改成世界。将刚刚生成的 HDRI 图像拖曳进来，连接注色器、色彩通道。目前看背景的显示有些不太正常，主要是还没设置向量。到主性面板的世界区块，点开色彩，点击向量，从预设改为物体，然后再选择物体为中间的空体，如果没有再增加一个新的空体，再将扁平改为球体，再调整这个空体位置跟旋转，直到你显示想要的背景感觉。最后根据背景光线角度调整灯光，先调整主要光线的方向跟颜色，再调整补光灯与背光灯。整个工作流程就到这边了。如果本影片对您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的小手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您的支持就是我制作影片的动力。感谢您的收看。